有没有人手肘痛的？手肘这里痛，有痛的，现在正在痛的，有没有？哦，来，您欢迎您出来一下。你好，您痛哪里？我是手肘这一块，这一部分。这个2008年的5月份、4月份，这个突然有一天，就感觉这个手有点麻。哦。嗯，然后就是说，很长时间以后就把这儿4天，我就做一个手术。啊，这手术太快，特别疼，疼的那这个手，当时就，他可能就是那种24小时疼。对。很短的时间，我就立刻找人。就把这手术就做掉了，因为当时那种疼痛就是，这个手就没地方放，放哪都不行，没有一点这个缓解的余地，一点办法就没有。就是，第一个当时他们去给我说，你去吃一片那个就是止疼药那个。来，您坐着跟大家聊啊。这样。我第一次吃了一片，但是那个时间可能也就坚持了有20多分钟，就不行了，然后我又吃2片。能坚持1个多小时，再后来他就是说你就是吃2片，这是你最大的剂量。哎，我因为他疼呀，这个谁在谁身上谁知道，我最多一次吃4片，缓解也就是2个多小时，还不行，就立马就得找一个医生把它做掉。他当时就是跟我说，就是说这是一个手术管综合症，他那个就是说有一个筋吧，是神经受到压迫。哎，他当时我做那个时候，他就给我做那个肌，这个叫肌电图，插一根针在这儿，测试我这个手的那个就是反应程度，可能是，哎，就这样，我反正经过一个熟人，我4天就把这做了，做反正受伤也，缝了10多针，是，啊，一直到现在，反正这个关节反正不是。当时那个感觉就是这个手站在那儿，就看不出来我是病人，一点感觉没有。但是这个手从这个手的这个手环这个手面里面，我用一个手摸着裤子，这个手就没感觉，就好像就没有，完全没有感。你看着你就知道他在摸，你要不看你就这样，你就感觉出来有这个手。当时就那个感觉，一直到现在。不过现在当时中间2年的时间一恢复吧，2年多，用那种握力器了，还有什么，我到济南也检查过，他就说你尽量锻炼吧，如果都不锻炼，你下半辈子就带着。现在你的症状是怎么样？还是手肘没劲，使不上劲，还是因为哪里没有劲？手没劲，这只胳膊就没劲。胳膊在哪里？这里，我握的这里没劲，还是这里没劲，还是这里没劲？这个肘的部位没劲，感觉这个肘的部位好，感觉是肘的部位好。现在有一个问题哈，其实哈，如果我能拒绝患者，如果啦，我能拒绝患者，我一定，如果癌症，我绝对不看化疗过的、手术过的。如果我能拒绝，四肢的痛，他经过手术开刀过的，我一定拒绝，因为。它里面太多变数，也就当开完刀之后，很多组织是被破坏的，这样懂我意思吗？所以你的变数就会比较大。当你当一个医生的时候，你是没有权利拒绝病人的。我是说如果啦，但是换一个角度，我从来没有拒绝过病人，也就是你必须要接受各种的挑战。那接受的情形，你就必须要考虑到他手术过，这个已经有些是已经手术破坏掉，因为赵西医我完全能理解他们的为什么要这样手术，他就是这里没有力嘛，对不对？刚开始这里没有力，那刚开始没这里没有力，哪里痛处理哪里，不就是西医的方式吗？你脚痛，他一定处理脚，难道他会知道这里没有力要处理这里吗？不可能的，所以他当然就从影子，那也就是处理完。他还是没有力，胳膊还是没有力，这里没有力嘛。对对，我再解释一下，他有提到说他有吃药，刚开始很痛嘛，没有力啊，任何动作都会。当你们面临到这样，你们怎么自处？你们现在已经快下课了，你们如果是他当时遇到这样24小时的，你们怎么自处？如果有延时点，
你不去啊，但是按了也不会好，因为它是二十四小时啊。多按啊？啊？多按，然后都按不好，一个礼拜过去了也按不好。继续按。继续按。反正我已经只有一条路了。对。别无退路是吗？这样的举手我看一下。哇，好，这些人我肯定他会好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在前面已经讲过，组织受损。当他是一下子来的时候，我不是举一个例子吗？这种患者我遇过，就是在诊所，我不是举，昨天我举一个患者，就是来的时候突然间半身怎么样僵硬，他僵硬完全不能动，就是像他二十四小时的，连上厕所都困难了、啊。那所以他说中间他孩子鼓励他手术，然后检查又颈椎压迫，所以一般人一定开刀了。那他最后听进我的话。就是熬，我说一个月吧，急性发炎期组织受损你就熬，熬到急性发炎期过了，他那个就不会、哦、就是僵硬或是24小时，那他会变成怎么样？最后可以活动，但是活动会变僵硬麻木、哦、那这个就好处理了、哦、急性期过了就好处理，这样懂我意思吗？那我们只是等待那个急性期如何过，那等待的过程中我们要温敷，那他温敷哪里呢？他这里痛，温敷哪里？肩吗？肩的举手，我看一下。他胳膊。好，啊，这里要不要温？要的举手，我看一下。这里要温，不要的举手，我看一下。我告诉各位，温的时候，因为大家已经忘记我讲了。如果、啊、是寒症的话，寒性体质的话。它可以温敷原始点，也可以温敷痛点，记得寒症可以，但是痛点绝对不能按揉，但温敷可以。我再举癌症，癌症我常常这样做，比如它乳癌，乳癌它的原始点在哪里？背后，对不对？背后还有肩部的原始点，对不对？大家已经我特别强调，那我温敷后面，但是它极寒，我可以前面再一块，好像三明治，这样大家懂我意思吗？大家再想想看，我二十四小时，现在让你们回想，二十四小时带状疱疹的时候，他这里不是都整片了？我叫他温敷哪里？温敷整个背部，对不对？啊，这里还有没有一块？没有，你们已经忘记了。我两块，我特别强调我两块，一块是整个这里到这里。那另外一块就是这里，对不对？所以我有没有温敷？有，所以这个观念一定要记得，寒症体质连影子都可以温敷，因为越多热源进去，它越舒服啊，你不用限制它，甚至你全身温敷，我都不认为错。这样懂我意思吗？没有毛病的地方你温敷，只有好处没有坏处，所以当然绝对可以。这样大家能理解我的话了哈。好，那现在我们再来回到他的个案，也就是。他的急性期，因为他不知道嘛，那时候也没有原始点，一般患者也会急。他熬过三四天已经很难得了哈。如果我没有，我说不定明天就去哈。哦，因为你看，我连我跟我太太那时候，哦，在当时候癌症一面临，我们最后还是手术了。那时候真的，我能够理解患者那种恐慌的心情。一得到啊，这个怎么会这样？那会很紧急，想把他这个果赶快解决掉。但越急，急着乱投越会出问题，所以这个也就是那手术之后，他现在胳膊无力。其实手肘大家一定要记得，他这里手术是被破坏了，不管他了，那现在他这里没有力嘛，对不对？那这里的问题其实包括手肘，将他如果是跟你讲整片手肘都无力，对不对？刚开始发生的时候整片嘛，不会用这些手就。啊，啥都不会用，什么都不会用。嗯，不，这个手就跟拿一筷子要吃点东西，我知道就不会。那他不能用的时候，这里都不能用的，表示他的源头在哪里？这里。啊，如果那时候连下面也都有问题了，对不对？麻了已经。这里也麻的。绝了就。那我跟各位讲，这个开关有问题，他连胳膊、连这个手都麻了。那这个可不可以还要处理？处理哪里？这里要不要处理？要，这里就是处理到这一段嘛。所以很显然，
他这个胳膊这里既是影子又是本尊了，大家理解了对不对？那这样这里可以处理了吧，这个我说过影子本尊重叠都可以。好，那他原来就是这两个问题，但是他只有解决一个，所以他这里的无力一定存在，因为他没有解决到他真正的痛点。所以有开到本尊又开到影子，我也不能说西医测试错了，但是他这样很显然没有照顾到前面，因为现在医学也没有原始点啊，所以能够处理到这样我也不知道怎么说了哈。但这个反正大家记住一个原则，身体发肤受之父母，不敢毁伤是绝对对的，绝对不要破坏，不只对长辈的算是父母的尊重，但也对你的身体的一个尊重，因为你割破了整个身体要恢复原很难，那是永久性的破坏，有些会造成永久性。那现在你就是这里还有这里麻，对不对？对对对。那这个麻因为它这里已经破坏了，这个开关我不知道揉了还会有，那你这个是二十四小时麻对不对？对，二十四小时麻，现在 好多了就可以，它慢慢在复原，只能说慢慢复原。那他做的动作我告诉你，你做错一件事，你两年没有好，其实他这里我顶多只能说一开始都是急性发炎期，但是拖到两年还没有好，他已经慢慢在组织受损，这个动作不能做，他做了又有效，他以为是做这个来，绝对不是，这个只会让他的症状加重，所以他如果不做这个动作说不定他已经好了也说不定。为什么？因为他一绷紧的时候这个筋会绷紧，这个筋会绷紧，所以他每天在伤，这样懂我意思吗？所以组织受损一两个月他就好了啦，熬过去，依我的经验好了。讲到这个我再跟各位讲解，再帮你做好不好？好，我觉得这个观念很重要。我在高雄医师工会不知道第几次去演讲，因为医师工会好像那时候很密集请我去，就是每年我有时候都会去帮他们演讲。他有一次去讲完了之后就接到一通同道打来的电话，就是说他台北有一个很好的朋友，就是已经要开刀，他两手三指都很麻啊，二十四小时的摸得触电，他没有跟我讲二十四小时，他就说很严重啊，西医两家大医院照出片子都说他颈椎压迫所以一定要开刀。那他这个朋友已经陷入怎么样很恐惧，就是说哇，颈椎开刀如果万一开不好会不会下半身就瘫了，他一直在担心，所以一直问他那个朋友，他那个朋友也不能解决，所以打电话来问我。他问我，我就想好同道啊，我就帮这个忙嘛，我就打电话去问他的朋友，我说那你那个麻，这三指的麻，你是二十四小时的吗？他在电话中跟我讲是，我一听你知道吗，我就阴线了，我说那我还用去吗？他是二十四小时的，我去一次也不会好啊，所以我本来想打退堂鼓，但是另外一个念头又起来，我想既然答应同道要去，管他二十四小时不二十四小时还是要走，所以我就特别去台北看他。那你的手借我，去的时候他是这三指麻，已经麻一段时间，那颈椎是确定要开刀。那时候去我问完我其实没有什么把握，他说连摸报纸一摸就触电，每次摸就触电那我就说你手给我，当他的手跟我的手接触的时候我就有答案了，我就说你这个不是颈椎压迫。为什么我有答案你们知道吗？因为他这里很厚实肿胀，你这一手也是有这种类似红肿胀，只要摸到这里就要怀疑了。很多人很红啊，很肿胀，摸起来就很厚实，这个是怎么样做这种运动产生的？我看过很多，因为我伤科做很多啦，很多人就会做这种动作啊，做到组织受损。他就是跟我讲，他那时候就是摔下来之后突然间这样啊麻啊麻，他以为是颈椎，所以就一直做这种动作，因为医师要帮他开颈椎，他很害怕。他说：“我就每天运动，运动到不要萎缩掉，要不然万一萎缩了我怎么办？”所以他一直做。
我看到他整个手是红的，还有肿胀的，我就说你这个不是，我一摸我就说不是。那他再拿片子给我看，我说好，片子我不一定看得准，因为我有，他有跟我讲第几节，我想一想，我说你那个片子给我，我去问专家，我的专家是谁你知道，就是赵医师啦，那个他是骨科主任，专门搞这个的医学博士，他常常在帮人家开刀的。那但是我跟他讲，我很确定的讲一件事，我说你这个绝对不是，你这个是这里组织受损。那我叫他按这里，按这里，那他的拇指这里麻，我说这一点稍微按一下，好，大概就是教他这样。好，那我把片子拿给赵医师，赵医师说看起来是第四椎，颈椎第四椎有压迫到，没有错，但是跟你的判断是一致的，不是因为颈椎引起的。他很明确跟我讲，要不然两家大医院医师说要开刀，第四椎他说不会，依他判断第四椎压迫不会。我这时候我更有信心，其实我本来就很有信心的，那时候我就很笃定跟他讲，所以我再把片子拿回给他的时候，我就是说你就听我的，也不用开刀，我保准你会好。好，那这时候我禁止他做这一个动作，就只有把他这个动作禁止。好，那禁止之后我按，当场帮他按，按完他立即消失，就是摸了就不会触电，但没有一两分钟又触电，所以他只是整个组织受损24小时，我确定。那我说只要有一分钟，做完一分钟改善了就有效。那我叫他说，因为我在南部他在北部，我说你可以去给人家针灸，反正你不要做这个动作，他针这里都没有关系。我叫他们如果有医师愿意帮你，因为这里有三叉穴，董氏针灸有三叉穴，学过针灸的知道，我从这里甚至可以直针这样插下去，显然对他的这个筋会有帮助。那我说你要针灸可以，因为反正我也不能帮忙你啊，如果你按也可以，但是他说我两手都伤，这一手按这里，我这一手又麻，这一手按这里，这一手又麻，所以都不能动，所以他最后就去找针灸。那这个期间过了几个月之后，我再去找他，他的手已经好了80%，显然他的病是可以痊愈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为什么要讲这样？因为如果你判断错了，你这个开了，你就是像他，然后又做了错误的，所以他两年感觉有比较好，结果他怎么样？他在一直不断做破坏自己的事。所以你们不要看我那个小观念，小观念影响大问题。我第一刚开始第一天已经讲，手受伤从这里到这里任何一个痛，绝对禁止做这个动作，有没有？这个动作只会让这里的筋绷紧。现在康复疗法全都怎么做？对，所以你稍后你都讲对了。而且乳癌患者腋下淋巴手术之后，这里肿，他们会叫你做这个动作，还有两个球一直做。我曾经劝诫患者，因为他做到一两个月已经还在肿，我劝诫他们，他们听不进，他还拿国外的翻译书来给我看。我说你不要拿那个啦，我说国外的没有我这一套啦。所以我说患者当被脑袋已经完全西化了，你很难讲动他，除非他上过原始点的课。所以你看他这样做，所以我为什么不断的，我说医学最重要的是在观念，所以为了这个我说花了那么多时间跟大家讲，你看我这个不是讲过了，但是你看谁会知道，这个就是影响。那乳癌大部分手术也是做这个动作，所以这个是一个重点。那大家看他这个还真的蛮厚实的，你不要再做这个动作。没有，当时回他回来以后，医生就告诉我你要买两个那个手的里面的健身球，我就知道，没事要这样锻炼，要抓空，或者是平常就要抓。他就是要求我这样在做。很多医师都教这样，我们台湾也是，原来这是全世界性的，这个很惨。所以我说，这个如果手受伤，确定是不能这样做。那好，那他的问题是这里，其实你有两个点，你趴下来，我帮你做一下。我这样讲会不会太细啊？不细，这种观念好吗？你们要知，所以我觉得观念还是重要，所以我还是把它讲细一点。好，你这一手对不对？对。他的手24小时，你有没有办法处理？我跟各位讲，你们不要对我太期望了，因为我知道他那个是24小时嘛，他需要一段时间，因为组织还是受损。
那就是休息，那不断温敷，然后可以按这里，好，这样大家了解。那它三个开关都要处理，这里骨头旁边，还有这一个，还有这里。你这里痛吗？疼，疼对不对？对。这里疼吗？疼。这里也疼，那、啊、这里呢？这里也疼。这里也疼啊？对，这里更疼。哦，这里更疼啊？对，这里更疼。哇、哦。这里很少人疼的，一般是这里最疼，那越来越不疼。你们在练习，你们就会知道。但是它刚好相反，它越下面越疼，这显然是有问题的哈。而且整条都在疼。这里有没有被按过？太疼了，我还没有用很大力啊。你看，各位证明哈，我这个力量是很小的。他这里确实是有问题，所以这里的筋受伤了，他在用握拳出力，但这个筋会怎么样？显然进一步绷紧，这个就劳损了啊。我慢慢帮你推开，哦，你慢慢稍微忍一下。好，有没有效？不是按越久越好哈，不是说它二十四小时我就按越久，有没有效？你按一下大概就知道答案了。好，那您起来看看，你看看那个胳膊有没有比较舒服一点？舒服多了。哎，正常那个时候，原先就是这样做一般这样的动作吧，基本上就力量很小，是基本上就是。使劲也可以使上，但是好像就是那种虚的劲，感觉就是那样，是那种虚的劲，不是一种特别实在的感觉。好，那我现在帮他没有解决到下面，因为我现在是处理手肘，那这个等练习的时候这里再处理，好不好？好，因为他这里管这里，但是很显然他下面是二十四小时的，这里组织是确定受损的，你没有办法一次。那你现在知道答案了，那这个可以处理，嗯，你就是不要再做原来的那些动作。那在平常这里温敷，这里再处理一下。原先这里温敷过，炒的那种咸盐，是是，对。那你可能这一段还要处理，你这个开关可能还要按一下。好，谢谢各位，谢谢。